哎，老子跑不了了，跑不了了！哎呀，跑要跑！我的妈，超级大八爪鱼，老铁们，等着啊！我给它薅出来，这个必须要给我双击啊，老铁，必须要给我双击！哎，出来了，出来了！哦，这大眼呢？哎呀，双击老铁啊！关注我，看我赶海直播抓八爪。来吧，兄弟姐妹们啊！这是我深夜赶海的时候在沙滩上发现的一些搁浅的虾宝宝啊！这个我大概数了一数，大概有4443.8只啊！这个进来的男神女神啊，给个双击，祝愿他们能够快乐的成长啊！生日快乐！关注我，看我马上是赶海直播了。Hello， 兄弟姐妹们，我这经常在海边晃悠啊，这不，我今天在海边就发现了一个这个东西。赶海这么多年啊，我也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。大家有没有知道这是什么的？我感觉像一个茄子一样，而且很美丽啊！你们知道这叫什么的吗？知道的可以评论一下，让更多的人。这个神秘的大海啊，存在着很多奇怪的物种啊，比如说今天偶遇的这个虾子啊，长得就比较喜庆啊，比较吉祥啊。反正我是真的是不知道这家伙应该叫什么虾了。有没有那个朋友们知道的，可以告诉大家。味道我估计应该是不怎么样。有很多老铁强烈要求我解剖一个墨鱼，并且有墨，他就会带着他的全班小同学给我点个双击和关注。嘿嘿，今天呢，我非常听话啊，给你解剖了这个墨鱼，你看有墨吧？嘿嘿，双击双击，吃墨鱼之前一定要给墨鱼骨取下来啊！记得关注我，看我直播。